主料：猪肉200克，尖椒400克，胡萝卜50克。辅料：油、盐、生抽、葱、水淀粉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。主辅料：尖椒、猪肉、胡萝卜。把猪肉切片，加适量水淀粉，轻轻抓匀上浆。把尖椒切块，胡萝卜切片，热油炒香葱花，放入煎好肉片，小火炒至肉片发白变色，放入胡萝卜片翻炒，加少许生抽，放入尖椒块，中小火均匀翻炒一分钟左右，加盐调味，炒匀即可关火，出锅装盘即可上桌食用。烹饪技巧：一、生抽加一点就可以，色泽不宜太深；二、不加胡萝卜也可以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